哇，现在是晚上1点钟哈，这么晚呢，布到了，是我的布吗，老板？对，是我的布啊。记录点滴生活，广交天下朋友。大家好，我是开服装厂的草根小陈。有多少条？20条。这个五一之前都是要这样，一到五一就赶了。今天来那么多布。你们五一放不放假呀？五一放一天呢，还是很多厂没有休息是吧？你是去哪里旅游啊？啊，我问你，你去哪里旅游啊？去哪里啊？哎呀，去海南三亚呀，这么好啊！哎呀，三亚好远的。我告诉你，你要多带点面霜，不然你再回来都已经换个人了。我妹妹那时候去海南那边回来之后，手上全部脱皮。走，我们明天关门走去三亚好不好？说实话，我们还从来没出去怎么好好玩过。到很早之前，几好多年前那时候，就每个星期都出去玩。每次一放假就想到哪里，从来星期没在家里打过我。是啊，哎呀，现在不敢想。五一马上来了，车间里已经好几个人请假了，都说五一有安排。哎呀，好多年没有出去好好玩过了。可能我们已经过了潇洒自由的年龄吧，家庭的压力太大了，家里的小孩老人呢，全部等着我们呢。而且开了工厂已经身不由己了，不像打工想去哪里就去哪里。朋友们，你们这个五一准备去哪里玩呢？有没有好好计划一下，回家陪孩子还是带着孩子到处去玩一下？如果实在没地方去，也欢迎到我这里来玩。